了，它杵不动了，说到底了。这一天，工人在下探到五米时，洛阳铲突然没了阻力，一下子扎进去70公分。这说明地下五米处有一个空洞。这个空洞会不会是一个墓穴呢？这个时候就是大家都很可以说是一种沉默，因为这种两种可能，一种是没有东西。一种就是说，就是到底了，这个可能是有东西，反正就这个时候就是说，等于说是，有没有东西等于是定案了，所以就看我们的福气了。后来挖的时候，那工人也是希望挖到东西的，所以他谁也不出手。何师傅，叫何振荣，那也是我们的一个老工人了。他的眼睛特别尖，他就朝着那铲铲一把抓过去了。抓过去，因为他看见里头有个东西，他就上那水边上洗着洗洗，结果出了一个圆形的玉坠。随后，郑振香又在洛阳铲上发现了红漆的碎末。这说明地下五米处确实有一个墓穴。殷墟宫殿区遗址下居然发现了墓穴，里面会藏着什么秘密呢？1976年5月，郑振香凭着执着和努力，竟然在殷墟的宫殿区遗址上找到了一座墓穴。然而对于这个意料之外的收获，郑振香并没有寄予太高的期望。这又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什么？它的那个面积不是很大，因为那个大墓啊，一般都长啊，都这个超过20米了，差不多的。而且都有比较长的墓道，有像那个西北岗那陵都是4个墓道，咱这个没有墓道，只不过就是比普通墓大一些。除了墓地面积小，郑振香还有一个担忧藏在心里。在殷墟的考古工作中，曾经发掘出了很多商代的大墓，但是所有的墓葬都已经被盗掘一空。这座墓会不会也曾遭到了盗墓贼的破坏呢？盗没盗是能够发现的，因为盗过的地方，你比方咱这地方是完完整整一个一块土地是吧？你要如果说在这挖了一个坑，或者因为什么原因你这动土了，你再填上，我们这考古人是能够铲平了就能发现这个土是补上去的。随着挖掘工作的进行，人们并没有发现盗洞的痕迹，这让郑振香悬着的心放下来了一半。还没等他定下神来，新的麻烦又来了。我记得就是挖到那个六月初吧，很可能是6月2号，这时间我记不弄准了。这个就到了这个水面了，到了浅水面了。到水面以后再挖就出水了。这个时候你就说都要搭架子。搭架子就挖水墓，水下部分还要挖。这水下呢，大概就是那4米6见水到8米多，是也就是2米多的水了。那个反正就是这是
搭一个架子，然后你得就露露，叫露露浇水，那个抽水机，露露上上抬泥，当时那个，然后抽水机呢是一个清水泵，一个浑水泵，那浑水泵能够抽出一部分泥来，那个清水泵你就自动抽水。但反正是水出了以后把泥弄上来，一步一点儿挖了两天。为什么在挖掘过程中会突然出现水呢？原来因为这里离环河不远，地下水位高，而棺椁埋藏的深度又在水位线以下，所以造成了地下水倒灌，一时间泥沙混杂，给挖掘工作造成了极大的困难。就是我们首先一个是就是得增加工人，就决定是挖掘，决定发掘以后你就得增加工人，增加，因为这个口得要开大，开大你得刻出台来，不能直上直下，因为它是会坍塌的，所以那个、然后嘛，就是继续往下挖，陆续增加工人，反正那个我们的挖的，我们也就挖了，也就是100多个工人。一个工人，他因为刻了4个台嘛，这每个台等于这个，比方这台有这么高吧，我这一先上去，这等于在这台上，台也宽，也就50厘米左右，上去这土，再往他就是再往上递，再往上，因为8米深嘛，那刻了我记得是刻了3个台，底下那个台就比较高了。站在挖掘现场的郑振香像一位女将军一样，面对瞬息万变的挖掘现场，有条不紊地指挥着上百名工人继续工作。随着墓坑越挖越深，水越来越多，郑振香的心也悬到了嗓子眼。挖到果顶以后，这东西就慢慢出来了，出来就把这东西慢慢递上来，完了递的时候，你开始我们是一件一件往上递，后来时候发现这个东西很多，你不能一件一件递，因为挖水墓你必须防，要注意安全，要不然这个它泡的时间长它就会塌呀，所以这样的话就是用那个筐来抬啊，比较大的一些东西，最后就拿绳子捆起来往上提上来。随着清理工作的进行，终于有随葬品露了出来。开始看到那大顶，刚刚把水抽出来以后，这个东西露出来了。那一些有我们当然也是因为学过考古，他就一些老工人呢，他过去也见识过，他没见过那么大的顶。